发现爆炸隐患时，高级技术员丈夫带着所有设备密钥陪厂花苏小琴跳舞。车间主任让我去找丈夫回来，我却直接拒绝。上一世，我求丈夫赶回来替换轴承，扫除爆炸隐患。随他回来的苏小琴却在随后的锅炉爆炸中死无全尸，成了因公牺牲的烈士。无人再追究她采购轴承的问题，而丈夫却伪造证词诬告我的厂长父亲，让我亲眼看着父亲被枪毙。我伤心过度流产，而他却将小产后虚弱的我踢进滚烫的缸水。是你和你爸一起害死了他，你们就该不得好死。再次回到爆炸前3个小时，既然他一心向厂花，这一世就让他看看到底谁该不得好死。错了，轴承数据不对，随时可能发生渗水，上千度的缸水一浇，肯定要爆炸的。灼烧至皮肤融化的疼痛还未散去，我就被焦急的工人们推搡到了车间门口。芬芳，这设备安装可都是你爱人周公负责的，替换轴承卡扣上的密钥都在他手里，你赶紧去找他替换轴承，我来向组织打报告说明，事急从权。因为工人们的推搡，我的肩膀撞到了门框上，实实在在的疼痛让我缓过神。原来我回到了那场害得厂花因公牺牲的锅炉爆炸事故当晚，只不过距离爆炸发生还有一些时间，只是这一次我不想背锅了。我转向带头的车间主任庄大勇，主任，周公带着技术员们和苏小琴去学跳舞了，您知道的，我前几天刚因为跳舞这个事和周公吵过，此刻我去，他未必肯信我。芬芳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计较这些？庄主任急得直跺脚，要是真出了事，咱们谁都担待不起啊！人命关天，上一世我苦苦哀求周卫军回来的时候，用的也是人命关天。他回来了，却认为是我用几千工人要挟他回来的。要不是我，苏小琴还好好的跳着优雅探歌，怎么会死无全尸？主任，您这话说的，我比谁都着急。可你也知道，周公的脾气，他要是认准的事，10头牛都拉不回来。更何况苏小琴在技术员们那吃得多开，其他技术员在场，周公更不可能回来了。谁不知道苏小琴作为厂花的号召力？庄主任不由得目光闪烁，搓了搓手。还是主任您直接去找周公说明情况，您是车间主任，说话比我管用。我这就去档案室调出轴承的采购记录，咱们双管齐下，一来避免事故发生，二来这事故隐患也要排查清楚。我刚到档案室，走廊尽头传来急促的脚步声。庄主任推开门时，领口沾着口红印，身后跟着的工人们眼神躲闪。果然，庄主任没带回周卫军，我心下焦急，没有周卫军手里的密钥，只能从安全员入手，让安全员发令停止生产。我正思绪翻飞，却被庄主任冷硬地打断：林会计，采购单这可有问题。庄主任焦躁的皮鞋在地面碾出刺耳的声响，他身后2个轻工堵住了档案室出口。我感觉到了不对，摸到抽屉夹层里残留的纸屑，还没发现问题。主任没找到周公吗？咱们是不是该商量厂房爆炸隐患？林会计，什么爆炸隐患？怕不是你故意趁机毁记录？难道是担心你父亲要被追责？你什么意思？我狠狠盯着庄主任，他身后的工人却甩出沾着机油的轴承砸在我脚边，金属碰撞生惊的众人后退半步。林芬芳，你偷换采购单还想嫁祸给别人？你不就是打算调虎离山，在我们处理所谓的爆炸隐患的时候销毁证据吗？你听周卫军说的。我攥紧了拳头，指甲陷入肉里，心里的疼却远胜手掌的疼。他应该也是重生了，但是重生的第一件事竟然是继续污蔑我，差点就被你骗了。你一个会计巴巴跑来车间和我们说轴承的事情，还说没私心，你这个恶毒的女人，你爱人都说你害人，我们还有什么不信的？我抬头看了一眼钟表，心下焦急。周卫军重生是意外事件，但我不能任由他们的陷害再次重蹈覆辙。差点忘了，上一世庄大勇也是被周卫军说动，在法庭上做了伪证，说我父亲贪污受贿，导致父亲被枪毙。我怎么会放任他去找周卫军，平白给自己制造了新的阻碍？如今后悔已是来不及。庄主任，您这话说的不对。我强压着怒火，声音却异常平静。我是会计，发现账目有问题，来车间核实，这是职责所在。您说我要调虎离山，那请问我为什么要撕毁采购记录？这些记录都是复印件，原件还在档案室。庄大勇冷笑一声：林芬芳，你少在这里狡辩。周公都说了，你为了陷害苏小琴同志，故意制造事故，现在又想销毁证据，你当我们都是傻子吗？庄主任，您这么急着给我定罪，是不是太草率了？要不咱们去厂长办公室，让厂长评评理。厂长是你亲爹，你当然想串供。庄大勇突然揪住我衣领，机油味直冲鼻腔，
周公早料到你会耍花招，特意让我盯着你。他挥了挥手，身后的2个轻功立刻上前，准备把我架住。我猛地后退一步，躲开他们的手，冷声道：庄主任，你要是再这样，我可就要报警了。伪造证据，诬陷他人，这可是犯法的。犯法？庄大勇像是听到什么笑话。林芬芳，你吓唬谁呢？你以为警察会听你的？周公已经把所有事情都告诉我了。你爸那个厂长贪污受贿，玩忽职守，他才是该被抓的人。我死死盯着庄大勇，心脏像是被一只无形的手攥紧。周卫军竟然还和庄大勇串通好了，他口口声声说爱我，却毫不犹豫地选择了站在苏小琴那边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强迫自己冷静下来，现在不是和他硬碰硬的时候。庄主任，你说周公把所有事情都告诉你了，那好，你敢不敢和我对峙？你敢不敢让周公亲自来和我对峙？庄大勇眼神闪烁了一下，随即又强硬起来，对峙就对峙，你以为我会怕你？3，我不再理会他，转身朝门外跑去。我知道父亲正在接待省里督察组人员，我贸然去找他，只会让事情变得更复杂。我必须想办法脱身，然后尽快找到设备安装密钥，阻止这场阴谋。但我坐办公室的身体素质比不上那些干体力活的工人，他们很快追上了我，将我就近推进了锅炉房。铁门在身后轰然闭合，随后反锁。你先在锅炉房里待着，等省里督察组走了再放你出来，免得你多生事端。锅炉房里又闷又热，巨大的锅炉发出嗡嗡的轰鸣声，震得我耳膜生疼。40度高温瞬间裹住全身，汗水顺着脊梁流进裤腰，让我不由得想到了上一世凄惨的死状。我不甘心，不，我不能就这么死了，我一定要活下去，一定要找出真相，为我自己，也为我死去的父亲讨回公道。我挣扎着站起来，开始仔细观察周围的环境。昏暗的灯光下，我发现锅炉房的角落里有一扇不起眼的小门，我试着推了推，门竟然开了。我小心翼翼地走了进去，发现这是一条狭窄的通道，通道很长也很黑。我摸索着往前走，心里充满了恐惧和不安。不知走了多久，我终于看到了前方的一丝亮光。我加快脚步跑了过去，发现通道的尽头竟然连接着仓库，仓库里堆满了各种各样的物资，其中就有那批劣质轴承。我一眼就认出了它们，因为他们的包装盒上有一个特殊的标记。原来苏小琴的计划根本就不是制造爆炸，而是销毁证据。他们打算把这批劣质轴承藏起来，然后嫁祸给我和我的父亲。而所谓因公殉职的苏小琴，怕也是从这条通道逃出升天，不仅逃避了罪责，甚至还获得了烈士之名，何其讽刺！不知道周卫军知晓这一切会有什么反应，会不会后悔自己前世筹谋的一切都是被人算计？我倒是很想看到他知晓真相的样子，所以这一次我必须阻止他们。首先，必须阻止锅炉房爆炸，以防他们掩埋证据。我摸着道路重新回到闷热的锅炉房，只不过我并非技术出身，看着控制台上一片按钮，心有余而力不足。唯一能看懂的就是温度控制器，我下调了锅炉温度，想着总能延缓爆炸发生。而后我重新回到暗道，迅速将几箱劣质轴承搬到暗道的深处藏好后，继续顺着通道往前走。通道的尽头是一扇铁门，我用力推了推，门纹丝不动。我心急如焚，开始用力敲打铁门，开门，快开门！就在这时，我听到门外传来一阵嘈杂的脚步声，本以为是希望，却不想竟然是一群蒙面工人。不是苏嫂子，不能让人出去。打！我眯起眼睛，借着昏暗的灯光仔细打量这些打手。他们虽然蒙着面，但身形和走路的姿态却让我感到熟悉，特别是为首的那个，虽然刻意压低了声音，但那微微驼背的姿势分明就是采购科的老王。老王，你们这是要干什么？我故意喊出他的名字，果然看到对方身形一降。你别管我是谁，今天这事你就当没看见。老王的声音有些发虚，我们也是奉命行事。奉命？奉谁的命？我冷笑一声。副厂长蒋一舟还是采购员苏小琴？老王没说话，但眼神明显慌乱起来。我趁热打铁，老王，你儿子今年刚考上大学吧？要是你出了事，他怎么办？林会计，老王的声音更低了。我知道你们都是被逼的。我放缓语气，但你们想想，如果今天真的出了人命，你们能逃得掉吗？况且伪劣轴承的事情，你们以为真能瞒得住？老王神色松动，我终于得到喘息。就在这时，身后突然传来一声巨响，锅炉房的方向传来剧烈的震动，我脚下一个踉跄，差点摔倒。老王他们也被这突如其来的变故吓了一跳。计划有变，锅炉房提前炸了，快跑！老王大喊一声，
转身就要跑。我一把抓住他的胳膊，老王，现在跑还来得及，但你们得帮我作证。老王犹豫了一下，正要点头，突然又是一声巨响，这次爆炸的威力更大，我被震得直接摔倒在地，后脑勺重重磕在地上，眼前一阵发黑。恍惚中，我看到一个熟悉的身影冲了过来，周卫军抓住我的衣领，声音嘶哑，林芬芳，这辈子你为什么还是不肯放过苏小琴？我挣扎着想要解释，但剧烈的头痛让我难以开口，眼前的一切都变得模糊。周卫军的脸在我眼中扭曲变形，像个狰狞的魔鬼。苏小琴又一次为了救设备，被困在火海里了，你满意了吗？你看不惯他，嫉妒他，但是为什么一次又一次的害他？他咆哮着，你们不是去跳舞了吗？他为什么要回来？他非要掐着点回来，你不觉得他有问题吗？这一切都是骗局。林芬芳，到了这个时候你还嘴硬，要不是因为你派了庄大勇叫我回来，他心地那么善良，哪怕知道是你在说谎，他也愿意回来看一眼。结果呢？你又一次害了他，我这次要让你更加不得好死。算起来，你现在应该已经怀孕了吧？你这么恶毒的人，怎么配拥有我的孩子？他怒地一拳打在我的肚子上，我强忍着腹痛，伸手想要护住肚子，却对他的施暴毫无招架之力。我心里却一片冰凉，我甚至在发现通道的时候，对他还存有一丝幻想。我没想到，重来一世的他依然不分青红皂白地将罪名安在我头上。更没想到他会比上一世对我下手更狠。终究傻的还是我。小腹传来撕裂般的绞痛，温热的液体从身下流出，我蜷缩在潮湿的水泥地上，血腥味在喉头翻涌。周卫军的手还掐在我脖子上，瞳孔里跳动着锅炉房映来的火光。别装可怜，苏小琴她比你痛100倍1000倍，都是你，都怪你。我痛极反笑，咳了咳，周卫军，你真是蠢得无可救药。你以为苏小琴是什么好东西吗？她不过是想利用你，利用这场爆炸来掩盖罪行。不信你就往我身后看，那条通道里一定有你的心头肉苏小琴。你胡说！我费力地抬起手指，指向暗道出口。不信，你自己去看。周卫军的神情有一瞬间的迟疑，但他最终还是顺着我指的方向走了过去。我看着他推开那扇铁门，消失在黑暗中。时间1分1秒的过去，我的意识逐渐模糊，但强烈的求生欲让我坚持着没有昏过去。终于，我听到了周卫军回来的脚步声，他怀里还抱着装晕的苏小琴。他站在我面前，脸上写满了震惊和难以置信。卫军，救我！苏小琴含含糊糊地嘟囔着，我只觉得好笑。周卫军看着他，眼神复杂，似乎想要说什么，却又说不出口。苏小琴装作猛然惊醒，而后贴近了周卫军的胸膛，带着哭腔，卫军，是你救了我是吗？我就知道你才是真正的男人，太可怕了，刚才的爆炸声太吓人了。周卫军仍然抱有怀疑，但还是心疼地搂住他，安抚地拍了拍。我看着这一幕，心中五味杂陈。这个男人前世今生都被这个女人玩弄于股掌之间，而我却被他一次又一次的伤害，甚至付出了生命的代价。我看着周卫军和苏小琴的表演，饶是失望，也知道让周卫军用密钥是阻止厂房爆炸的最快方式。我哑着嗓子最后一次劝说周卫军，他根本就是在演戏，那条通道就是他提前准备好的逃生路线。现在你应该赶紧用密钥打开机器，终止生产，不然厂房爆炸引发的事故我们谁都承担不起。苏小琴闻言立刻装出一副委屈的样子，眼泪在眼眶里打转。卫军，你信我，我怎么可能做这种事？你知道我一向是集体利益为先，我怎么会做这种事？反而是林芬芳，她仗着自己是厂长女儿的身份，逼你娶了她，她才是那个心机深沉的人。她只是嫉妒你和我关系好，所以才谎称什么爆炸。周卫军的神情明显动摇了，他低头看着怀里的苏小琴，又抬头看了看我，眼神中充满了挣扎和痛苦。我知道他其实心里也明白，只是不愿意承认罢了。周卫军，你好好想想，为什么锅炉房爆炸他都能全身而退？为什么他能在最关键的时刻出现？这一切难道不觉得太巧合了吗？苏小琴却忽然柔弱的几乎昏厥过去，虚弱地拉住周卫军，算了，你就信他吧，反正我为了保存设备九死一生，终究抵不上真的死去才能证明我的清白。说着就要再度往锅炉房冲，而这一行为却激发出了周卫军上一世积攒的愧疚。他用力抱住苏小琴，我信你，我肯定信你，我不能再次看着你白白牺牲。我还想再说，却被他打断，你闭嘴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在污蔑小琴。苏小琴适时地抽泣起来，卫军，感谢你信我，你信我，我便做什么都值得了。果然，
我们越来越默契的舞步，就是你我心意相通的证明。而苏小琴的脖子上掉出了一块怀表，正是我母亲的遗物，也是我给周卫军的结婚礼物。我瞪着眼睛，不敢置信地看着那块怀表。结婚那天，我亲手给他戴上，他当时还信誓旦旦地说要戴一辈子。我以为自己不会再因为他而伤心，但此刻还是胸口闷痛了一下。原来上一世和这一世可笑的只有我不该对周卫军保留任何期待。我撑起身体，算了算时间，苏小琴，你以为我不知道你和蒋一舟的勾当吗？那些劣质轴承的采购单我都看到了。苏小琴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，但很快又恢复了楚楚可怜的模样。你在说什么？别装了！我死死盯着他。你和蒋一舟副厂长为了回扣，故意采购劣质轴承，现在又想制造事故嫁祸给我和周卫军。周卫军愣住了，他低头看向怀里的苏小琴。小琴，这是真的吗？苏小琴的眼泪瞬间涌出。卫军，你相信他不相信我吗？我怎么可能做这种事？就在这时，远处传来一阵急促的脚步声，蒋一舟带着几个保安冲了过来。看到眼前的场景，他的脸色变得异常难看。周卫军，你这是在干什么？他厉声喝道，还不快把苏小琴送去医院？蒋厂长来得真及时啊，是不是怕苏小琴说漏嘴？蒋一舟的眼神阴鸷。林芬芳，你少在这里胡说八道！来人，把他给我抓起来！几个保安正要上前，突然临近的二车间出现了爆裂声，这是轴承即将彻底崩溃的信号。周卫军，你还不明白吗？我心下咯噔，咬着牙说道。苏小琴和蒋一舟早就设计好了这一切，他们故意让你陪他跳舞，就是为了让你不在现场，好把事故的责任推到你身上。周卫军的手微微颤抖，但苏小琴立刻抓住他的衣角。卫军，你别听他胡说，我是真的想救设备，我是真的在乎你。够了！蒋一舟厉声打断。周卫军，你作为高级技术员，现在应该立即处理事故现场。至于林芬芳，他涉嫌破坏生产，必须立即控制。我冷笑一声。蒋厂长，你确定要在这里动手吗？安全员马上就要来巡检了。蒋一舟的脸色瞬间变得铁青，他当然知道安全员是个刚正不阿的人，绝不会听信一面之词。就在这时，远处传来整齐的脚步声，安全员带着检查员准时出现了。这里怎么回事？安全员严肃地问道。我强撑着站起来。安全员同志，我要举报蒋一舟和苏小琴勾结，采购劣质轴承，意图制造事故。你血口喷人！苏小琴尖叫起来。安全员看了看现场的情况，又看了看我身上的伤，眉头紧皱。都别动，这件事必须请厂长和副厂长一起处理。蒋一舟的脸色变得异常难看，他没想到事情会发展到这一步。我看着他慌乱的表情，心中冷笑，这一世我不会再让任何人伤害我，也不会让任何人得逞。安全员同志，我建议立即停止生产，检查所有轴承。蒋一舟立刻反驳，不行，现在正是生产旺季，贸然停产会造成巨大损失，损失重要还是人命重要？我坚持。蒋厂长，你确定要为了利益置工人的生命安全于不顾吗？苏小琴突然扑向周卫军。卫军，你快说句话啊！你知道的，我都是为了厂里好。周卫军看着怀里的苏小琴，眼神复杂。我知道他在犹豫，毕竟苏小琴在他心中一直是那个温柔善良的厂花。就在这时，远处传来一阵急促的警报声。不好！安全员脸色大变，轴承温度异常，必须立即疏散。我强撑着站起来，对着周围喊道，所有人立即撤离，快！工人们开始慌乱地往外跑。苏小琴拉住蒋一舟往相反方向跑。林芬芳，你以为这样就能阻止我们吗？你和你那个迂腐的爹一定会付出代价。我想要奔上前去拦住他们，一声巨响传来，轴承彻底崩溃，高温钢水喷涌而出，轰隆！钢水包突然炸开一朵金红色蘑菇云，玻璃幕墙在高温中扭曲爆裂。我踉跄着抓住栏杆，看到下方10几个蓝色工装的身影正在火雨中奔逃。老张，往右跑！我冲着最近的老工人尖叫，可他扛着氧气瓶根本跑不快。滚烫的钢水溅在他后背的瞬间，我的喉咙里涌上血腥味。终究还是晚了，警报声不断响起，整个厂区陷入了混乱之中。我爸终于从会上下来，看到的就是这样混乱的景象。他一眼看到人群中的我，冲到我身前，眼中一片血色。芬芳，你怎么搞成这副模样？赶紧的，爸带你去卫生所。我终于看到了活着的父亲，几乎落下泪来，但我始终铭记自己的使命，报告厂长，2车间发生严重事故，有人伤亡，蒋副厂长和苏小琴不见了，快去追！
他们肯定知道内情。现在最重要的是救人，是救你。这一切都是阴谋。厂长，这场重大安全事故是因为轴承采购问题，采购科必须要调查，不能任由他们逃脱。周卫军缓缓走到我面前，眼神复杂。林芬芳，你刚才说的是真的吗？你觉得呢？他沉默片刻，突然说道，如果真是那样，我不会放过他们的。我却觉得荒谬，如果他早一点信我，那么这一切都不会发生，我们的孩子也不会化成一滩血水。他想要过来搀扶我，我甩开了他。警报声再次响起，二车间的火势已经完全失控，消防队已经赶到了现场。与消防车一同前来的是省安全生产督导组，而蒋一舟和苏小琴也被车间主任庄大勇带人从废墟后提了出来。苏小琴发丝凌乱地扑倒在督导组脚下，恶人先告状，领导要为我们工人做主啊！林会计和厂长为了掩盖采购劣质轴承，故意破坏设备。蒋一舟自然也跟着附和。林厂长，我本来也不想说这话，但是这么大的事故，我也没法再帮忙遮掩了。俩人甚至不知从哪里拿出了一本被烧了一半的账本，口口声声说，领导，除了这本账目，我们还有烧毁的轴承零件作为证据，而且采购科的几位同志都可以作为人证。我本来都要被担架抬走，听到与前世相似的诬告话语，几乎是摔下了担架。我站在父亲身前，双腿因失血而颤抖，但眼神却异常坚定。蒋一舟和苏小琴的诬告与前世如出一辙，我不能再让历史重演。蒋副厂长，你说轴承零件有问题，那请问这批轴承是从哪家供应商采购的？采购合同在哪里？质检报告呢？我步步紧逼，声音虽然虚弱，却字字清晰。蒋一舟脸色微变，但很快镇定下来。林会计，你这是在质疑我的工作能力吗？我不是质疑你的能力，我是质疑你的良心。我冷笑一声，今晚的事故，如果不是有人提前知道轴承即将崩溃，为什么苏小琴会提前离开岗位？为什么你会出现在二车间？苏小琴立刻扑向周卫军，泪眼婆娑。卫军，你知道的，我是为了救设备才去的二车间，我是真的在乎厂里的安全。够了！我厉声打断。苏小琴，你手上的羊脂玉镯子是蒋副厂长送的吧？苏小琴下意识捂住袖口，脸色瞬间惨白。那玉镯子价值不菲，以你的工资根本买不起。我继续道，而且我查过采购记录，这批轴承的供应商正是蒋副厂长的表弟开的公司。你这是在污蔑。轴承零件都有钢印编码。我身体越发虚弱，头也不断发晕，声音在警报语音里格外清晰。苏采购员经手的这批货，编号是 HX20230417。蒋一舟的皮鞋突然碾过满地碎铁片，胡扯！事故现场都毁了，需要我现在背出全部37组编码吗？从3月到4月，你们分5次从永新机械厂采购的劣质轴承，每批次的编码规律都是 HX 年份月份加批次，需要我背出永新王老板的账户尾号吗？父亲按住我摇晃的身体，芬芳别说了，先去医院。我扯住了父亲的衣角，坚定地看向他，低声道，爸，不能放过他们，我藏了几个轴承在仓库通道里，一定要先拿到证据，万不可被他们污蔑。还未说完，我终究扛不住，晕了过去。爸，再次醒来的时候，鼻腔里充斥着消毒水的味道，我挣扎着想坐起来，却被一只温暖的大手按住。别动，你流产失血过多，又受到撞击，需要静养。我转头看到父亲布满血丝的双眼，他憔悴了许多，下巴上冒出了青色的胡茬，但眼神里却充满了欣慰。爸，我又要落泪，声音沙哑的厉害。没事了，一切都过去了。父亲轻轻拍着我的手，多亏有你，他们那些证据全都不攻自破，而且及时疏散也避免了很多损失。你做得很好，芬芳。我知道他说的是什么，我昏迷前说出的那些话，就像一颗炸弹，彻底炸开了蒋一舟和苏小琴精心编织的谎言。省督导组连夜展开调查，生产商果然招供，副厂长与采购员苏小琴的罪恶无处遁形，贪污、玩忽职守、故意制造安全事故，一条条罪名压得他们喘不过气。而周卫军也终于认识到自己的错误，他跪在我的病床前，痛哭流涕。芬芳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我被苏小琴那个贱人骗了，是他一直在挑拨我们，我鬼迷心窍了，我对不起你，对不起你和孩子。我看着他，心中没有一丝波澜。曾经我爱他如命，为他付出一切，甚至不惜与父亲反目，可到头来他却为了另一个女人将我推入万劫不复的深渊。如今他所谓的忏悔，不过是害怕承担责任的懦弱表现罢了。周卫军，我的声音冰冷，
你以为一句对不起就能弥补一切吗？上一次我是怎么死的，我爸又是怎么没的？这一次我和你的孩子是被你亲手杀死的，你一个杀人凶手配得到原谅吗？你让我做什么都行，只要你开口，我一切都愿意给你。我不求一切回到从前，只求你给我一个机会弥补，给我个机会赎罪，只要给一个机会就可以，好不好？周卫军，我不会原谅你，而且这次重大事故，你也要为自己的错误付出代价。那封举报信是你就是为了报复我之前举报岳父，对不对？你知不知道，一旦被定罪，我这辈子就完了。你是爱我的，你会帮我的，对不对？我只是沉默，他却明白，一切都完了。第二天，我接受了省城督察组人员的口头调查。是的，周卫军，原钢厂高级技术员，在安全生产大检查前夜玩忽职守，未按规定进行巡检，导致重大安全事故的发生。我走出调查办公室，遇到了来接受调查的周卫军。我看着他狼狈的样子，终究还是停下了脚步。周卫军，你知道吗？那天晚上，我本来是想告诉你轴承有问题，我查了账目，发现永兴机械厂的轴承编码规律有问题，我担心会出事。不可能！他猛地打断我，你明明是因为嫉妒苏小琴才……周卫军，你不仅是个懦夫，还是个瞎子。苏小琴和蒋一舟早就勾搭在一起了，他们为了贪污回扣，故意采购劣质轴承，而你却成了他们最好的替罪羊。省督导组已经查到了永兴机械厂的账目，还有蒋一舟的私人账户。苏小琴只不过是以美貌和温柔诓骗你，利用你罢了。周卫军踉跄着后退一步，眼中满是不可置信。但你宁愿相信一个不属女人的谎言，也不愿意相信自己的妻子芬芳。周卫军，我只是想让你死得明白，你不配得到原谅，都是你自己愚蠢的选择毁了自己的一生，这一切你罪有应得。说完，我转身离开，留下他一个人站在原地，像一具行尸走肉。有些伤痛刻骨铭心，永远无法弥合；有些仇恨深入骨髓，永远无法化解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我积极配合调查，提供了所有我掌握的证据。最终，周卫军因玩忽职守罪和包庇罪被判处有期徒刑15年，蒋一舟和苏小琴则因为故意引发重大生产安全事故而被判处死刑。正义得到了伸张，我心中的大事也终于落地。我申请与周卫军离婚，遇到了小波折，最后还是拿到了离婚证。父亲也被这场重大事故牵连，提前退休。父亲心态倒是平和，死伤10余人，到底也是我管理疏忽。如今只是提前退休，已经算是领导看在我多年奉献的份上格外开恩了。而我也从钢铁厂辞了职，带着父亲远离了这块伤心地。我会算账，父亲有技术，迎上了改革的春风，跟紧了时代的步伐。我们南下把握了新机遇，一切都不晚。我们会用力拥抱这一世的美好新生。